升机到底有多好飞？看没？手多洋气了，全停的。这个手啊，一转，往左转，这个往高飞，就这么好操作。右手这杆是前后左右，互动一下啊。往前，往后，停右手这杆，往右侧飞，往右侧飞。先看看外形，这是机头，侧面遥控器，又来一个，更快点的，不看，都来，不看那个啊，好，是不是也挺快啊？现在是4本模式，所以比较好飞。很熟练之后可以用3D 模式。3D 模式就是飞机可以各种旋转、各种动作，声音好听啊。这样的遥控直升机大家喜欢吗？